好的，可雷要出来了，但是可雷不出来，因为可雷没有听到大家的声音。不够大声。谢谢。到我们今天等于是可雷的话是算是这个趴里面的最后一个啦，对，然后虽然是最后一个，但是大家也不要减弱自己的热情，拿出你们的热情好不好？很好，好的，那接下来可雷要进行的第一首歌呢，就是这个，拿出来这个，大家应该有些人知道，这个就是今年可雷呢跟东方的原创的同人合作的一个专辑里面的一首歌，这首歌是四个字，有没有要猜一猜这一首歌是什么歌？什么？好，你说。哇！给他拍手。对，没错，就是戒断症状。那等一下的话呢，如果觉得这首歌不错，有兴趣的话，我们在外面这边也都有午饭，也可以参考看看。好的。首先可雷今天就带来今天的第一首歌，就是跟东方合作的戒断症状，谢谢。
放手的回忆可以再续昨天工作到12点哦，对啊，然后6点就起床哦，真佩服你，太强了、我们今天辛苦大家，因为我们今天也是很早就过来这边。好的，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我们要进行我们接下来的第二首歌。那刚刚这首歌好像大家有稍微听到一点点，那不对一点点，但是不能够让大家听太多，是因为我们还有秘密武器。对，刚刚 EM 有，我们也要有，怎么可以输，对不对？好的，那我们就欢迎我们今天的两位秘密武器，也是我们的阵容非常丰富的我们的这次一起合作的老师，让我们欢迎初志跟花花。谢谢，今天非常开心能够邀请到两位，对。我们就废话不多说，就先今天带来我们的这一首歌，就是刚刚大家有听到的。会打一的人也要准备哦，因为这首歌也是超级嗨的，就我们的孔色 dance， 谢谢。Thank you.
的，不过快乐的时间总是非常短暂的，接下来就要带来最后一首歌了。对啊，就是真的，因为前面真的太多太多很棒很棒的团体了，然后到最后这边，然后其实也很难过要跟大家分开了，可是下次如果有机会，大家还要不来看可雷？不够大声？好哦，我全部都把你们记得下来了，好不好？好的，那刚刚的话，因为我们稍微我们请我们今天特别的来帮我们伴舞，就是帮我们一起 dancer 的，我们请我们的 Hinato 帮我们讲个话。耶、yeah, ，大家好！哇，太棒了！好，那我们今天呢非常开心可以跟可雷他们优秀的乐手们一起共演。那我是 Hinato 厨子。好，这边介绍。好，大家好，我是 HHB 的花花。两个呢，今天第一次组成我们的组合纪念日。哦，我们今天就是在上台前成立了一个团体，我们是 H L H， 对，我们就是 H 跟 H。好，因为第一次团练的时候，那个可雷就说啊，你们好，你们好，你是就是叫我就说啊，你是哈达口对不对？你是哈达口这样子，对，就把我们两个的名字合在一起了，因此我们就是对组成了一个临时团体这样子。是的，好，那么今天呢非常非常开心，那大家一定要一起嗨到最后哦。好的，我们谢谢两位。那在节不是节目最后啦，我们活动可雷的最后的话一样，如果今天是第一次认识可雷的朋友的话，可以拿出手机，我们这边的粉丝团是 KAREIN 的 OOO 三个 O。 对，如果今天觉得可雷的表演不错，然后蛮有兴趣的话，可以点我们的粉丝团给我们按赞鼓励。那如果觉得其他的乐手们像我们老师们也都非常棒的话，基本上现在找有点难找，但是进来可雷的 FB 你们就都找得到，好不好？对，所以就是到时候的话可以再希望大家可以给我们更多鼓励的支持。好的，那接下来到我们今天的最后一首歌，这首歌也是非常非常的热力四射，是哦，已经有知道，没错，这首歌是 Lisa 的歌曲。好的，那就带今天的，那你们一定很嗨哦，等一下要超嗨的，带来我们今天最后的一首歌 Rising Help。等一下，有个问题是不是？张彤，你觉得这边好亮哦？对。OK 的吗？好，那我们刚才丑一了，现在我再跳回去刚刚那一段，那就让可雷带今天最后一首跟 Lisa 的 Rising Home， 谢谢。Thank you.
谢谢，陈彦鹏。